哈喽，你们啊！小红，今天要跟你们分享一个猜猜解解玩玩的提示，真的很像在经济大海里发现了一座隐藏的冰山。表面上看，这冰山小小的，好像没什么大不了，但水底下呢，藏着一块超巨大的冰块，随时可能撞翻你的投资大船。不管你是玩真金白银，还是追逐虚拟资产，像是加密货币、NFT 之类的，这提示都在喊，拜托，千万要小心，别让你的财富变成泰坦尼克号，沉到海底去。你可能会想，小红，市场现在不是好好的吗？哪来的危机？但听我说，这提示真的不简单。我花了好多时间研究，发现这个线索就像冰山，只露出小小一角，背后却藏着大麻烦。它可能指向某个资产，也许是你很看好的虚拟货币，或是你以为稳赚的股票，正悄悄走向危险边缘。我已经在之前的影片提醒过大家，经济这片海从来没你想的那么平静。这提示就像个警铃，告诉我们，水面下的暗流超凶猛，随时可能让你的投资翻船。所以，千万别只看表面，真的要挖深一点。为什么我要你们紧张？因为这提示真的太重要了。想象一下，你把辛苦存的钱砸在一个超火的虚拟资产上，比如某个新出的区块链项目，或是一个被炒翻天的迷因币。你觉得这是未来的财富密码，对吧？但我的提示发现，这些虚拟的梦想可能正在滑向超危险的深渊。不是我爱吓人，而是这提示像各大红灯，提醒我们，危机可能随时爆发。就像泰坦尼克号，船长以为一切 OK， 结果一秒撞上冰山，财富全没。小红已经提醒过你们好几次，现在再说一次，这次可别再忽视警讯，真的要当心。好啦，别紧张到睡不着。虽然这冰山看起来很吓人，但小红这边有机招，帮你把投资大船开到安全的地方。第一，赶快检查你的投资组合。别只看那些亮眼的数字，尤其是虚拟资产，像加密货币或高风险的科技股。问问自己，这真的稳吗？有没有被炒得太夸张？第二，分散风险。拜托，别把所有钱都丢在一艘船上，不管这船看起来多厉害，冰山可不会手下留情。第三，保持警觉。经济这片海，暗藏的危机永远比你想的多。小红已经提醒过好几次，现在再喊一次，多做功课，别被市场热度骗了。你的财富值得你多看一眼水下的真相。好，朋友们，小红挖到的这个神秘提示真的不是闹着玩的。它就像海面上那块不起眼的冰山，背后藏着让你财富翻船的超大危机。不管你是投资实体资产，还是追逐虚拟财富的梦想，现在就是行动的时候。别等到船沉了才喊救命。小红已经提醒过你们，现在就动起来，检查你的投资，保护你的钱包。够了今天，拜拜。